好，那我们针对刚刚同学有可能找的一些，比如说你觉得比较不容易去背的哈，像这里其实还好，但是如果你找头发比较多的，或者是像，比如说像这一张已经有很多那个有没有？哦，抱歉抱歉，来，比如说像这一张上面不是很多文字的吗？你其实你也很难去嘛，哦，除非你用一些再用一些 Photoshop 的功能。不然的话比较不好去，我们可以再找找像比如说像这一张好了，假设你要把这个弄下来，或者像这一张有没有？这个已经跟背景都混合在一起的，其实你很难做。假设我们拿学校的好了哈，好，我就用这一张查看图片，这一张我直接把它存下来。好，那存下来之后呢，你可以怎么做？我们可以直接用 Photoshop 做就好了哈。你可以从这边，假设我开一个新的档案，那你就看你大概要做多大哈。我刚刚这个就不存了，好，就先做，假设就这么大就好。那你那一张呢，可以怎么做？因为如果你直接丢进来，它是背景图，背景图是不能做透明的，哦，不能做透明，所以我就先开一个新的这个尺寸。那你从右手边，我们刚刚用过的这三个有没有？这是文字的，然后呢，下面这个是不是他送的图库？对不对？那你再往下一个，再往下这个，这个是照片物件，也就是说，我同一张，我现在这一张，我还想要加入另外一张照片，把它叠在上面的话，增加一个图层的意思，哈。好，把它按一下，这时候它就会让你去选了。好，我来找一下，好，找到它，那把它按 OK，这样是不是进来了？对不对？那有几种方法哈，第一个，你可以从上面这里有一个叫加外框。加外框，这比较简单的，它内建呢就有送你一些，就是外框，点下去有没有？上面就有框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可以看看它里面有没有适合的，啊，有没有适合的？那如果你觉得啊都没有适合的，也没有关系，你可以用所谓的程式外框。什么叫程式外框？就是，诶，像我们早期在洗照片，有的照相馆不是帮你加一个白边吗？就类似那个效果啦。你看它在上面有没有上下左右，是不是加一个边进来？对不对？所以在这边会多一个。那这个太大了，以我现在这张来讲，我可能要这个好，我先做比较少一点，那 OK。因为背景是白色，哎，糟糕，加到底图去了哈。等一下，我把这个关掉好了哈。来，加外框。哇，它加到最旁边去了哈，加到最旁边去了。那这个。诶，我看一下这个的话，如果你单纯加外框，应该是直接叫进来会比较好了。哎，抱歉哈，我再把它叫进来一次哦。这一张，好，如果你单纯只有加刚白色外框，应该是直接这样子就好了哈。来，我把它再加多一点点，有没有？这样就一个框，对不对？那你出去的时候就 OK 哈。这是第一种方法。第二种方法是我刚刚讲的，如果说你现在不是这样子的。那我希望呢，我从外面再交一张进来。好，进来的下面这一张我先关掉哈。我上面是不是有一张的？对不对？好，上面有一张。那这一张呢，你也可以加外框，可是我要用的叫做遮罩外框。什么叫遮罩外框？你会发现它里面都是黑白的，有没有？都是黑白，你可以把它点一下，有没有图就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但是重点是，待会我们要出去的时候，这个不能是什么？不能是。有背景颜色的，你看我点下去，现在旁边不是白色的吗？对不对？事实上，我们要出去是让黑色地方会变透明的，哦，黑色要变透明的，所以我会用另外一个方式，我从下面这里来，下面这里，这里有没有叫图面外框？这遮罩外框有看到了哈？哎，你在这里看到，事实上就跟什么刚刚那个一样，刚刚那个一样，你看我如果丢进来，有没有都一样效果？但是要注意一下。我们现在不要它有这个白色，对不对？所以不能直接先丢进来，你先在这里外框这边把它设定一下，告诉它我要透明的，我要透明的，因为原本是有个颜色，哎，白色的哈，所以我现在需要透明的。好，你看我再丢进来，有没有不一样？是不是看到我们刚刚后面那个赛车格那一种的？这样就代表它是透明的，好，透明的哈。所以这个呢，你就可以把它存起来，那你丢到简报里面就是。背景就是半透明的，所以你不见得说一定要每一张都去，因为有些是去背的时候效果不佳的，你可以有其他的方法再去做一下处理。
做一下应变哦，这样了解了吗？好，所以您可以稍微尝试看看，然后把方便面还给您。